而常常人龙不是在排队拿签目，大家都在等着领口罩。太背了哦。对啊，很难买啊。很难买哦。对，功德无量，拿到口罩的民众好开心。彰化花坛福岩宫有善心人士捐口罩，不少民众受惠。1000份的。口罩要送给大家，一个人可以领到一份。另外一头，台中西屯里有公司把口罩捐出来发送，让民众应急。谢谢，送口罩就像及时雨，不过网络上也出现一种奇特现象。买球鞋、保健食品，甚至是玩偶，店家都注明买商品就送口罩，从3片到1整盒都有。可能还是会有人愿意买，就没必要这样子。这个模式不止一两家，但卖商品搭送口罩真的没问题吗？医疗用的口罩，依照药事法的规定，是属于医疗器材的一种。那即便是赠送，今天不是药局，或是没有得到特许的话，是会违反药事法92条的规定。原来买卖口罩一定要透过药局、公众人物或地方机关赠送，也要经过卫福部特许。如果没有合法流程，就可能违反药事法。民众检举或检察官调查，都有可能会处3万到200万罚金。你为什么会发这个？我们之前有订，然后现在我们配合这个，顺便也打个广告，这是市政府的。对，各地闹起口罩荒，有人在马路发，有人在网路送，不管什么形式都得有合格通路或合法的特许程序，千万别私下贩卖或赠送医疗口罩，以身试法。记者杨月达、王浩慈采访报道。